慢性咽炎它主要是咽部黏膜下一些淋巴肿瘤的慢性炎症，它就导致咽部不适，它就会干、痒、咳嗽，这是很常见的临床的症状。特别是像过敏性的咽炎，它的咳嗽的症状就更明显。它接触过敏源以后容易加重，或者是受凉啊、受风容易加重，或者是讲话多造成口干，也可以导致加重。好多病人就是因为干燥、咽干不适，他就想痒、咳嗽，阵发性的发作。所以呢，它和过敏有关系，跟着凉有关系，跟讲话多有关系，这些呢都可以导致痒、咳嗽。